上一节中呢，我们学习了这个方法的这个重载啊。这一节中呢，我们学习重载中的一个比较重要的知识点啊，就是重载的参数匹配的规则啊。首先呢，我们来提出一个新的需求啊，就是我们有了这个论斤卖的商品啊，比如说一些蔬菜啊、水果啊、糖啊，对吧？然后呢，这个数量呢就会变成 double 的类型，对吧？因为你可能买的时候你买一斤半，对吧？买二两，这都是行的。有论整个卖的啊，也有这个散装称重的，这样这个事情就比较复杂了啊。首先我们来看一下，为了应付这样一个需求，我们做哪些改动。改动主要是在这个 merchandise V2 这样一个类里。首先我们把这个 count 啊改成 double 啊，当然这只是为了我们这样一个知识点，就是重载的参数匹配啊。后面的话我们还是会用这个 int 作为这个 count 的这样一个类型。然后呢，我们要提供这样一个buy 的方法，对吧？它的参数是个 double。简单期间我们就不提供这个 VIP 的这样一个买的这样一个方式了，就是这个散装称重面前啊，人人平等。好啊，这是一个 double， 你可以买一个 1.5 或者买一个 0.2， 这样都是允许的，论斤卖。好啊，这样一个方法。当然，我们这次的关注点不要在这个代码的重复上啊，我们关注点在于它调了哪个方法上。这是从功能上来讲，我们提供了这样一个 buy double 参数的这样一个重载的一个方法。首先呢，我们先来看这样一个历程，就是在这个方法调用的时候呢，这个参数类型呢本身就不必完全一样啊。我们先跳出重载的这样一个圈子。对于数字类型的这个参数啊，只要这个实际的参数可以自动转换成形式的参数，或者是定义方法时候那个参数的类型就可以了。什么意思呢？我们来接着看历程啊，我们加了这样一个方法 buy double 啊，当然它不是重载了，对吧？它就是一个普通的方法，它的这个参数类型也是 double 的，对吧？那我们在调这个方法的时候呢，我传的这个实参不一定要是 double 的啊，我传个 int 也可以，因为我可以用 int 给 double 复制啊，我也可以用 float 给它复制，我也可以用short 啊 byte 都可以给 double 复制。所以这个时候来看一下这个，我用 int。对吧 ？int count 3啊，我来调这个 buy double， 我传一个这个方法就可以，对吧？就是说用 int 调用参数的类型为 double 的方法是没有问题的，这个编译也没有错误啊。我们可以先跑一下，啊，这个 buy double 这样一个方法被调用了，对吧？就是这儿输出出来的这一行内容 ，buy double 被调用了。好，这是一个知识点啊。同样的呢，对于重载的方法。啊，你也不需要提供类型完全一样的实参，它只要能够自动转换就可以了。所以说呢，我们来看一下重载的时候啊，如果参数类型不完全匹配，它会怎么样？我们看一下我们的这些重载的 buy 方法，对吧？有 double 的，对吧？有没有的？有 int 的。所以说这个时候呢，比较困惑的其实就是这个 int 的和这个 double 的啊，这两个方法。对吧？如果说我在调 buy 方法的时候，我传了一个 int， 啊，它会调哪个呢？我如果传了一个 short， 它会调哪个呢？我如果传了一个 byte， 它会调哪个呢？对吧？如果说没有 int 这个参数的方法的话，我们知道啊，会调 double 的，因为之前我们刚刚也看过了，对吧？这个只要你的实参能够自动转换成这个形参的这个类型就可以啊。所有的数字类型都可以隐式转换成这样一个 double 的类型，对吧？byte short int long float 都可以复制给 double， 因为它 double 是最宽的嘛。但是中间多出一杠子啊，多了一个 int 啊，那怎么办呢？啊，其实这个 Java 的做法呢也很自然啊，它其实就是按照这个最佳去匹配的这样一个规则来做的。好，下面我们来看一下啊，在重载的情况下啊，我们用不同的这个数字的类型来调这样一个 buy 的这样一个方法，它实际会调什么？我们一个一个来啊。首先从 byte 开始来，对吧？这是一个 byte 方 byte， 我去调 buy 的话会是什么呢？哎，它会调 int 啊。首先我们把前面这个注释掉，这样的话会清晰一点。我们再跑一次。好，也就是说我们如果参数类型是 byte 的话，它实际调的是一个参数为 int， 当然 int 里面又调了 int 和 boar 的这样一个方法，对吧？那如果我们把它改成 short 呢，它其实也是调的 int， 也就是说它会沿着这个啊往上走啊，有没有 byte 的？没有 byte 的。那有没有 short 的呢？哎，也没有 short 的。那有没有 int 的呢？有，哎，所以它就调这个 int 的。
按照最近的，哎，最近的跟这个类型啊，跟这个实参的类型最近的一个重载的这样一个参数的方法去调用，我们把它 short 再改成 int， 对吧 ？int 那绝对就是调 int 了，对吧？完全匹配嘛。哎 ，int。好，那如果我改成 float 呢？大家可以想象啊 ，float 肯定是调 double。啊，因为 float 不能转成浪 ，float 的值域实际上是比浪要大很多的啊。那我们可以用一下浪，跳过了浪，浪像肯定也是掉 double， 因为浪不可以隐式转换成 int 啊，浪是不可以隐式转换成 int， 浪比 int 要大，那它只能往上找，对吧？浪往上找，有没有 float 的？没有，有没有 double 的？哎，有啊，那就掉 double 的，对吧？好。那如果说你用 float 的话，刚刚我们试过了，它会掉 double。那如果我们用 double 的，那没有的说，对吧？那肯定是掉 double 的啊。所以说啊，这就是我们这样一个啊参数匹配在这样一个重载的情况下的这样一个知识点啊，它会选择最近的一个啊。当然，在没有重载的情况下，对吧？它其实也是啊，按照这个实参可以自动类型转换成形参，或者说。隐式转换成形参这样一个规则啊，来调用的，否则的话呢，它其实是会报错嘛，对吧？就相当于是你这个，给我的参数啊，并不能够匹配我定义的这样一个形参的类型，那我不就报错了吗？对吧？好啊，这就是这样一个知识点。好，当然呢，在这里我给大家一个建议，就是尽量不要用这种类型的重载太多。Java 其实很清楚，但我们自己有时候其实是可能会迷啊，就是啊，到底调哪个方法好烦啊，尽量不要用这种啊。我们只是说介绍这样一个知识点，就是它在重载的时候按照最近规则啊去调用相应的这个重载的方法。好，这就是我们这一节重载的情况下参数匹配规则的一个内容啊。大家有兴趣呢，可以给这个方法多加几个参数啊，比如说第一个是 int 啊，第二个是 double 啊，第三个是 bool 或怎么样，多试几次啊。在这种好几个参数情况下，它的匹配是怎么着呢？它其实也是按照啊从前到后，然后类型啊从近到远一点点去匹配这样一个规则啊来找对应调用的方法的。